炎亚纶露营惨遇超雷室友，搭营唯一条件竟是 Wifi 机。炎亚纶相隔四年推出全新 EP 最想去的地方，14号白色情人节预购起跑开出好成绩，同名歌曲最想去的地方延续出春的气息。说出炎亚纶从2014发行专辑后，面临兴趣变成工作而迷失方向，失去热忱且对未来充满困惑的心境。经过四年调整，炎亚纶在2018年宣告找回当初爱唱歌、随心哼唱的初心，希望透过歌曲《最想去的地方》跟歌迷分享这几年成长的喜怒哀乐。最想去的地方 MV 是继二分之一后二度与导演陈映之合作，团队特别制备海岸取景。 MV 中炎亚纶上山下海，场地甚至因为高低落差需要攀绳，一双白色球鞋踩满黄土，工作人员亏他是野小孩，但炎亚纶仍不畏海风狂奔，甚至一度失足打滑吓坏现场，被赞相当敬业。此外，拍摄现场也搭建露营场景，美术人员担心道具遗失，前一晚甚至睡在帐篷帮炎亚纶先暖被。当天在体感温度10度的海风下，炎亚纶住春装低温玩露营，全是游历各方寻找自我的 MV 情境。但 MV 中看似浪漫的露营场景，其实是炎亚纶的一大死穴。问到他私下爱不爱露营，他摇头笑回，有过，但经验都很差。他提到一次和家人野营，隔天发现蜈蚣咬破帐篷把妈妈咬伤，让他觉得很可怕。之外，另一次是参加夏令营，遇到不爱洗澡、卫生习惯差、晚上出去小姐离帐篷太近的超雷室友，让炎亚纶笑喊，所以我再也不会出去露营，除非有露营车，而且要有 Wifi 机。笑翻工作人员，亏他是个十足的手游控。最想去的地方是炎亚纶初听到 demo 就爱上的歌，连工作人员都透露他会不时哼唱这首歌，可见喜欢的程度。而炎亚纶也表示他目前最想去的地方是威尼斯，想在全球暖化海平面上升之前造访这座城市。